成哥，儒学和神学哪个影响人更大？哪个影响人更大？是你要从从影响的人类数量来说，神学影响的大啊。如果要是从社会的这种约束面来说啊，约束面来说，在中世纪的时候，神学的约束很厉害啊，神学的约束很厉害。直到后来搞那个解放嘛，就是文艺复兴运动还有宗教改革，把人从神权底下解放出来。所谓从神权底下解放出来，其实很简单啊，就是取代了中间商啊，不要中间商了。就是以前呢，你说我一个普通人是吧？我今天做了个错事，我想忏悔一下啊，我想忏悔一下。那个，你自己忏悔没用的，你得去找牧师啊，得找牧师、神父的这样的啊，我做错事了啊，来啊，我给你念叨念叨。哎，你有啥话你让这个神父给你转达一下，才能上达天听啊。然后你自己必须得通过这个中间商。后来啊，搞这个新教改革，说的是啥呢？就是人人都能直达天听，你自己做错事了，自己晚上啊，自己跪在那儿念叨念叨就行了。这一下子就相当于把人从这个神权体系给他束缚，给他解脱出来啊。解脱了之后啊，各种这个哲学思想啊，科学思想就有了一个比较快的一个发展啊。科技都为神学服务，哎，你这个说听起来很离谱，这个说法听起来很离谱，但是还真没错。西方的很多哲学乃至数学能发展，其实最早就是为了证明 God 的存在，一直就在努力证明 God 的存在啊。比如说，这个本体论一直在研究本体论，其实又叫事论，就是研究事或者叫存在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啊？这是一张纸，纸是什么啊？纸是一种无机物，无机物是什么？无机物是一种物质，物质又是什么？物质具体是一种什么存在？那最后的那种最基础的存在到底是谁做出来的？那是不是就有一个 God 在操作它啊？包括数学都是一直在试图论证，这一切都是完美的，都是论证 God 的存在。所以神学啊，古时候很多这个依附于神学院的一些还出了很多哲学家或者是这个生物学家，比如说孟德尔。孟德尔他其实就是个神父，所以神学客观上说啊，确实是给哲学、数学这些发展啊带来了一个促进。儒学呢，儒学它主要是一种社会运行的道德规范，或者说社会伦理体系。社会伦理体系说的再直白点，就是给统治者维护用的那一套伦理体系。它严重的缺乏哲学内核，一直到这个唐朝之后啊，儒学发现自己啊不行啊，为啥不行呢？他没有自己的本体论、认识论这些东西，光有一套这个社会伦理规范，所以等他一和人家其他的这个流派一辩论就辩不过。中国咱一说国学，说儒释道三家，儒家、释家就是佛家啊，还有道家。儒释道三家，你要是玩辩论耍嘴皮子，大家知道谁最厉害吗？先读一下 SC 啊，无耻莫批，说没用过试一下，什么没用过？是不是回的我啊？儒释道三家啊，谁最会辩论啊？佛家，也就释家啊。佛家辩论是真厉害啊，因为这个佛家啊，他在公元前2600年啊，公元前600年啊，2600年前，公元前600年，抱歉啊，公元前600年创造的时候，当时的印度流行的就是各种这个婆罗门教和各种外道，各种教派。那个教派呢，各种教派都爱辩论，都称别人是外道。那不服怎么办呢？不服就辩论。而且人家的辩论很严肃的啊，你找我来辩论，你如果输了啊，两个选择：一，把脑袋嘎了；第二呢，做我的徒弟，以后死心塌地跟着我混啊，死心塌地跟着我混啊。所以人家在那种严酷的环境下，那是天天辩论擂台赛啊，很猛的啊，辩论确实厉害。你像著名的那个龙树啊，不落两边啊，持中道之法，只破不立啊，打了当时的其他教派落花流水啊，辩论超级厉害。后世又有一个更著名的商杰罗啊，商杰罗直接把那个佛教就是被商杰罗给辩论之后衰落下去的啊。
直接把人家的一个教派啊给打的成，本来是开着大门啊广收教徒的啊，后来被商杰罗上门挑战踢馆，给佛教变输了之后，那个寺就以后就关着门了啊，就不公开了。然后佛教到中国以后，和道教在历史上发生过大规模的辩论，发生过3到4次，有一次还皇帝亲自拉偏架都没搞赢啊，那是在北魏道武帝的时期，道武帝亲自下场拉偏架都辩不赢。玄奘是辩论大哥，对，唐僧啊，孙悟空的师傅到这个印度啊，把那个阴明学呀、唯识论呀学得非常好，最后他开大会啊，开无遮大会来。欢迎各路好汉向我来挑战啊！没人敢去挑战。唯识宗就是唐三藏给取过来的经啊，但是唯识宗很可惜，唯识宗传了3代就消失了啊！为啥消失呢？太难了，太难了啊！你啥玩意儿你都得简单，你才能有传播性啊！你搞难了，谁愿意学呀？啊，唯识宗，牵涉到这个8识啊、阿赖耶啊这些。第7识阿赖耶识啊，那个叫第8识阿赖耶识，这些东西引入的概念又多，然后这个理论又深厚啊，搞得呢当时只有一些文学大家，就是文人有知识的文人高手才能学，所以他在民间百姓里边他就传播性就不强。同样的道理，你的理论要想得以传播，你就得简单，就得口号化啊。所以你看老 A 为什么能爆火？他的就是口号化啊，就直接来一个什么斩沙县呀、糖霜苹果呀、高达呀，就通过几个简单的词就把他的理论给传播开了，这是高手。佛教也同理啊，这个 F 教它的唯识宗就太复杂就传不开，而比它简单的禅宗就传播的广啊。禅宗上来就是什么那么多的个理论，我不读书，你别跟我说那些，我不立文字，我不读书。啊，我没事我就脑子里在那悟，我没事就讲个什么打个机锋啊，就是机锋就用现在的话说脑筋急转弯，看谁话说的漂亮说的巧，然后脑子某一天说啪悟了啊，说明心见性啊，了悟成佛，当下直了成佛。哎，这一下门槛一下低了是吧？我还能种地吗？能，该种地种地。我还能理发吗？能，该理发理发。我是个卖馒头的，该卖馒头卖馒头啊。你就没事想一想这个故事，某一天啪一下悟了，好嘞，直了成佛，这一下门槛就低了。那还有一个比它门槛更低的啊，现在的话流传面是最广的，比禅宗流传还要广，大家知道是哪个吗？那个门槛更低，然后承诺更好，性价比更高。对，猫扑说的对啊，净土啊，你直接念6个字就行了啊，南无，你直接念南无就行了啊，直接念南无阿弥陀佛就行了啊。他那个禅宗的话，你得自己悟。那我说，如果我脑子比较笨，我没有明心见性，那对不起，那你就没成佛。那净土是怎么回事呢？你就念。那我平时没念也没关系。那你说，临死的时候啊，就是怀着虔诚的心，嘴里不停的念着，也能直入净土啊。这一下门槛多低啊！所以季羡林说过一句话，特别的经典，说谁家的这个进天堂的门票便宜啊，谁家的入场券便宜，谁家就能普及。